朋友们好，我是 Mila， 今天为大家阅读《失传的营养学》第五章第三节，维生素和矿物质的来源。人体矿物质和维生素来源主要是蔬菜和水果，也会从肉类和谷类获得一些。你想想，今天的西红柿和20年前的西红柿的味道一样吗？记得我小的时候去姑姑家，把自行车往她家的院子里一扔，就直奔到她家院子里的菜园子去摘西红柿吃。我会选西红柿，只要西红柿的脑袋红一些，这个西红柿吃起来就酸甜可口。你再看看现在的西红柿，都红到了屁股，可连西红柿的味道也没了。你再想想看，今天的蔬菜和水果的味道是不是大不如前？味道不好了，说明蔬菜水果里相应的营养素少了，品质下降了。蔬菜水果的品质下降了，但有害质却大大增加，这方面的报道不计其数。您可以自己想想身边的例子，或到网络上看看相应的报道有多少。农药也是一个大问题。据说一户人家吃桃子，一家四口人死了三口，一查原因，农药中毒。你说多可怕？农药问题甚至影响到我们农副产品的出口，比如中国的蔬菜大量出口日本，但曾因蔬菜的农药含量超标而受到严重影响。我们与欧盟和韩国也都出现过类似的情况。现在蔬菜水果上的问题越来越多。我的一个学生，他的家乡被誉为中国的猕猴桃之乡，产出来的猕猴桃又大又硬。为什么？打了膨大剂。有一年政府明查禁止使用膨大剂，结果猕猴桃卖得不是很好。我曾在市场上买过几个这样的猕猴桃，个头很大很硬，但很漂亮，买回来后两个月都没有变软，硬邦邦的。我就想，这哪是猕猴桃，简直就是一个手榴弹，最后只好扔掉了。而在当地呢，种猕猴桃的农民们自己吃的却是那种又小又丑但味道又很鲜美的猕猴桃。所以蔬菜水果的情况也是这样，营养成分下降了，但有害物质增加了。有害物质进入身体后，身体为了将有害物质排除，还需要消耗大量的营养素。所以我现在都搞不清楚，吃了一个西红柿后，我是赔了还是赚了。我可能会获得一些维生素矿物质，但为了消除进入我身体有害物质，如催熟剂、农药、重金属、盐及其他有害物质，我还得消耗掉那些身体里的蛋白质、维生素、矿物质。您说对不对？我讲这么多的事实，只想告诉您一件事儿：今天我们的食物已经不能给我们提供充足而均衡的营养了。所以今天不是你要不要吃营养素的问题，而是我们为了自己的健康而不得不服用营养素。每个人的营养缺乏都是客观存在的，只是缺乏轻度程度不同而已。我讲到这里，很多朋友已经明白为什么要吃营养素了，但生活中仍有许多朋友问我，吃中药行不行，或是吃什么西药等
等诸类的问题。还有的朋友认为我太极端了，不论别人问我什么健康问题，我说的最多的一句话，吃营养素。我跟他们说，你们要知道这句话不简单，要知道这句话的背后是多了不起的一套知识体系啊。这一知识体系的背景一定会引起医学界的和营养学界的一场革命。为了证明给他看，我就写了这本书。有一次，我告诉我的老师，我想写一本书，但怕别人盗版。他听后大笑，说：你先别担心这个，有没有人看还是回事呢。这也是我写这本书的最终初衷之一。谢谢大家收听，下一章我为大家阅读第六章，营养素与高级补品。我们明天再见。